某朝某某年间，朝中奸人当道，阉党权倾朝野。为一统天下，下令清剿各路江湖门派侠义之士，挑唆江湖纷争。一场血雨腥风即将而至。这尹姑娘一语不发，难道是怕了？住口！尹姑娘她心里自然有数，莫要在此多嘴。晴柔，你家主子一会儿来找你了，快醒醒，晴柔，醒醒啊，快醒醒，孔双双来了。公公，你没死啊？你说谁公公呢？你才公公呢，你全家都是公公。快起来，孔双双来了，快起来呀！你再让我睡1分钟，就1分钟。我不管你了。双双姐。李晴柔，你竟然敢偷懒，给我起来！竟然敢偷懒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双双姐，快报了！哎，给我留一发。也不知道剧组为什么给我找这么一个助理，看来得给你立点规矩了。听着啊，第一，只要我在片场，你在我旁边，除了吃饭和上厕所。哦。第二，不许偷懒，不许睡觉，不许吃零食。哦。3，呼啦啦，呼啦啦啦，呼啦啦啦，记住了吗？哦。可以重复一遍吗？不是说都记住了吗？双双，导演找你。来了。回头再跟你算账。是不是在我背后做什么小动作了？没有，绝对没有，我什么都没有做。谅你也不敢。把椅子拿上，过来。你不要这样看着我。
来，停！哎，走了，走了，走了，配合一下啊！走了。来来来，不好意思，导演，再来一条。我们再来一条啊！尹晴柔，你刚才故意的是不是？水。哦。真是。倒。给我倒。尹晴柔，你成心是不是啊？给我倒热水，我要洗眼睛。干嘛呢？安静点。导演，对不起啊。手机。尹晴柔，你拍的是什么呀？我要的是什么？我要的是绝色倾城，我见犹怜。你拍这样，我能发朋友圈吗？对不起，双双姐，我不太会照相，不好意思。分明就是偷懒。算了算了算了，我找剧照老师要几张好看的，这些就不发了。然后配上点儿形容什么绝色美女的古诗，要点高大上的。哦。摔坏了不用赔呀，你小心点儿。对，没错，多少演员哭着喊着都想上你的戏，就算是让他们打酱油，他们都乐得高兴开心。哎，张导你就放心吧，这事包在我身上。哎，好嘞，哎，谢谢张导，谢谢张导。哎，张导再见，哎，张导再见，哎。哟，双双姐，讨厌，我有那么老吗？嘿，谁敢说我们双双老啊？双双那在我心里那是那么的有气质，那么的漂亮，那么的年轻，对不对？整个组就属你嘴甜。哎，你说这候了半天场，我都饿了。孟导，你车里有什么好吃的呀？就这事儿啊，别人没有，双双姐必须有。哎，对了，我那儿啊有好东西。那我就不客气了。千万别跟我客气。走吧。走。这边。